大家才发现刘涛500万拔光牙齿，患上了烤瓷牙的后遗症，如今让他悔青了肠子。当年刘涛只是因为制片人的一句话“你的牙齿不够美观”，便刺穿了他精心维护的自尊心。于是他便花费500万拔光了牙齿，换上了烤瓷牙。但美是美了，不过烤瓷牙的后遗症却非常大。每当冷风袭来，烤瓷牙会带来剧烈的疼痛，甚至连发音都变得困难。而如今随着年龄的增长，烤瓷牙更是跟牙龈发生了化学反应，使得牙龈都变黑了。刘涛此刻也是悔青了肠子，这可能就是变美要付出的代价吧？你们对此怎么看？